欢迎大家收看漫漫学堂频道。大家好，我是漫漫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冰果识字，我最棒。 相信大家一定听过，也玩过 bingo 这个游戏。那么，我们将会在这堂课呢，带领大家利用 bingo 游戏来识字。好，在这堂课后呢，慢慢希望你能利用 bingo 识字法记住生字，比如形似字。形似字呢，就是字形很像的字。 还有就是同音字，也就是这些字的读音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么我们接下来一起看看宾果识字游戏怎么玩了。首先，请你准备一张 A 四纸，或者是已经有格子的纸张。那然后呢，就画上跟上图一样的这个框框。 好，那要是你是用 A 四纸的话呢，那就需要画上这个格子了。好，大家请注意啊、哦，这里呢，我们需要的是六行，一二三四五六六行五列啊，也就是横的会有六行，然后直的呢会有五列。好，那你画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往下看了哦。 好的，画好格子了以后，接下来请你在最后一行写上这五个字：识字我最棒。那在过往的 bingo 游戏里边呢，我们是以英文字母 b i n g o 好写上 bingo，但是呢，曼曼老师觉得呢，这个是华文游戏，所以我就改了一下，变成识字我最棒。 那在这十字我最棒以上呢，一共有二十五个空格。这二十五个空格里边，我们将会寻找二十五个来自不同课文的生字。那同学们，你们在过后呢，如果想要自己玩的话，也可以自行的寻找二十五个生字填进去就行了。好的。 当你画好格子了以后，那表示你已经准备好游戏工具了。那接下来，慢慢要告诉你的是游戏方法。这个游戏呢，适合两个或两个以上的人一起玩，你也可以召集全班同学跟你一起玩啊、哦。所以这个呢，游戏人数是没有限定的。那么。 你需要做的事情就是预先挑选二十五个字词，然后将它们随意的写在格子里，啊，就是在这二十五个的格子里边随意的放。因此，每一个人的、每个人的这个格子、每个人的这个游戏单都是不一样的。那第三呢，就是游戏的方法了。游戏怎么玩呢？首先，第一个人需要选定字词。 然后要念出这个字，大家确认这个字了以后，一起把这个字圈起来。然后第二个人也要做同样的动作，也就是这个动作是重复性的：选定字词、念出字词、然后确认字词、圈起字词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。 当你连续圈起五个可以构成直线的字词以后，就表示你已经完成第一条直线了。完成第一条直线了以后，你就可以圈起“十”这个字啊，也就是刚才十字我最棒的第一个字。当你完成第二条直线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这个字第二个十字我最棒的字圈起来。 以此类推，一直到你把“识字我最棒”这五个字都圈起来了以后，也就表示你已经完成五条线了，那你就是胜利者了。那么今天给大家选定的是四年级第二课《齐王的心事》和第三课《赞颂温情》里面的生字。 因此，今天大家是跟着我一起来玩游戏的。那这个生字就由我选定喽。好的，现在请你把以上二十五个字随意的写在这些格子里，根据你自己的想法，根据你自己的喜好，你喜欢把它们放在哪儿都行，但一定要记住是二十五个字而已哦，而且是没有重复的哦。 那么，万一你在这个抄写的过程当中，你发现你赶不上我的进度，没关系，你暂停一下，把字写好再继续。好的，我开始喽。兹勾躲人粪房立距千博。 遭书尽句词，意月库勾杂，路畔立斜起。这里一共二十五个字，随意的放写在这二十五个格子里边要是跟不上。 可以先暂停一下，把这个字词写完了，你再继续看，因为我接下去就要告诉你怎么玩这个游戏了。要是你已经准备好了，那么我就开始游戏喽，记得跟上我的步伐哦。我们看看谁会是最后的赢家。好的。 来到这里，识字表就已经做好了。这是我的冰果识字表。那么，同学们，你的跟我的肯定是不一样的。现在呢，请你准备一支蓝笔或者红笔，或者你喜欢的任何一种笔。嗯，那就是为了要把这个我等一下会念到的字呢圈起来，以作为区分作用。好，开始喽。我的第一个字是人“仁”，仁爱的人“仁”。 你找到了吗？好，找到就把它圈起来。看，我圈喽。嗯，我们这个游戏呢，就是要让它形成一条线，所以不管是直线、横线、斜线都可以哦。所以我第二个要找的是斜“协协助”的“协”。好，我找到喽。接下来第三个，“奋斗”的粪“奋奋斗”的“奋”。好的，找到了吗？我找到了。 奋斗的奋，接下来第四个企企业家的企，好的，你看到这儿一定会很好奇，老师最后会放哪里呢？没错，你猜对了，最后一个就是遭遭遇的遭。完成这一二三四五个字了以后，我就形成了一条线。好的。 你也如果如果你已经也完成了一条线，那你就可以这样画上去。过后呢，就在下面圈起这个“十”这个字。我们往下接了啊、哦，接下来的字是“滋”，滋味的“滋”，滋味的“滋”，我找到了，你找到了吗？好，接下来是“库”，库房的“库”，库房的“库”，好。 再来，仿，模仿的仿，模仿的仿，看这个荧幕，荧幕上你会看到，好像要形成斜线喽。没错，我接下去的字就是近“镜、呃”，没劲的镜啊，没劲，儿啊，在我们课文里面是没劲。儿。 我又形成另外一条直线了，好，但这个是斜线。那我把它画起来了以后，我就变成已经有两条线喽。我就把这个字圈起来，识字我已经完成两个喽。不知道同学完成了多少个？好，那么接下来我往下接哦，沟通的沟，沟通的沟是哪个沟呢？看清楚哦。好的。 是三点水的沟，沟通的沟。接下来，利鼓励的利鼓励的利好的，就是这个，没错。接下来就是艺，艺术的艺，奇异的异。好，第三个我圈了。那来到这里呢，我就形成了第三条线。 完成了第三条线，我就可以圈我啊，我就可以圈我。好，我们接下去喽，是不是很紧张？可能有同学已经四个了啊，基本上不太可能啊。来，我们接下去，泊，停泊的泊。好看，我快要直线了，所以应该就是拒绝的拒。对的，拒绝的拒。好。 拒绝的拒也形成了一条直线，形成了一条直线，所以我就到达了最识字，十我最哦，我还差一条线就可以完成游戏喽。所以我接下来要选的字是千，搬迁的迁，搬迁的迁，好圈起来了。那这里有两条，一条是斜的，一条是横的，我选择。 厉害的厉，厉害的厉，好，就是这个厉害的厉。嗯，大家看，一共五条线，我完成游戏喽。识字我最棒，我已经把它都圈起来了。那你的呢？要是游戏还没结束，就是你还没圈完的话，没关系，不要气馁。 啊，不要气馁！这个游戏最重要的本意就是让你认识这些生字，会读这些生字。恭喜顺利完成游戏的你哟、哦！谢谢你这么有耐心陪着曼曼一起玩游戏。曼曼在这里呢，要告诉大家这个游戏对你有什么帮助？它可以训练你的写字能力。 独自的能力、聆听的能力和认字的能力，看到吧？这么小的一个游戏，居然有这么大的功用。所以，如果你有空的话，可以在有空的时候呢，跟你的家人、兄弟姐妹，或者跟你的朋友一起玩冰果识字游戏。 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你还可以训练自己的布局策略能力。我这个字要放在哪里？轮到我的时候，我应该说哪个字？我应该圈哪个字？好，刚才的游戏呢，都是慢慢一个人在说，你们是跟着我一起做的，所以这个部分没有办法展示。但是呢，当你回到自己的家或者在学校， 你在跟同学一起玩、跟兄弟姐妹一起玩的时候，这个策略就很好用了。所以你要想尽办法找到五个可以连成线的字。最重要的就是它可以帮助你分辨同音字和形似字。刚才谈到的同音字和形似字，好，比如“慈”、词爱的词“资”、“慈爱”的“慈”。 滋味的滋，鼓励的励，严厉的厉，距离的距，拒绝的拒，沟通的沟，打勾勾的勾。好，这些字呢，不只是样子长得很像，读音也很像，甚至我们还会发现它们的读音是一样的。那通过这个游戏呢，就希望大家。 可以借着这个方法去认清楚他们长什么样子，认清楚这些字词，让它可以掌握在你的手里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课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，再见喽。